近日，海军东海舰队以封锁战役、支援登岛作战为背景，分别进行了火力打击、实兵实弹演练和信息化对抗演练，有效检验了多兵种各武器平台的作战效能，导弹攻击反应速度和战场生存能力也大大提高。在东海某海域，由战斗机、轰炸机、驱护舰、火力支援舰组成的联合兵力，依次对设在岛上的预定目标展开梯次火力打击。首先由战斗机组成的空中突击群对重点目标实施精确打击，紧接着轰炸机编队呼啸凌空对目标区域进行了地毯式轰炸。经过大范围火力覆盖，岛上防御部署被有效摧毁。与此同时，由驱护舰和火力支援舰组成的水面突击兵力群也转入战斗航向，占领攻击阵位。139群请示火力对岛打击，开始对岛火力打击。在信息化海上实兵对抗演练中，由导弹快艇组成的编队经过数小时高速前出，隐蔽在某海域。根据岸基雷达系统反馈的情报显示，目标出现在数百海里外的超视距范围内。导指台接收目标指示信息，目标指示接收到。此次演练，联合指挥部调用了多种侦察兵力、数十种侦察设备，全时全域全程进行信息引导，为舰艇编队提供了精确、可靠、高效的火力打击参数。